小粉丝号认了个爹。五四三二一，又是重新进入比赛哟、哦。三号怎么不开麦啊？三号。Hello， 有麦吗？有麦吗？喂。不开，兄弟们。小学生这点儿你还打游戏啊？你妈要逮着你都得搁那个运输船助跑过来给你飞脚。你妈给你玩的？你别搞笑。你写完作业了吗？我看我怎么说啊，兄弟们，我这边有人。哎呦我的妈呀，真是个小孩，我去啊！你多大岁数啊？七岁。我的个天哪！我的天哪！你妈放心让你玩吗？嗯。我妈在下面茶馆搓麻将。我的妈呀，空头贴脸了。空头，等会儿啊，你俩先搁房里猫着，空头招人，我先去看看啊。你俩搁这等着吧。可以的，可以的，你可以的。加油！我们能死了，姐姐！我的妈呀，你打脸了！哇哦哇哦，好厉害你！你真的，你还不如小孩厉害呢。说笑了啊！哎呀，这边偷过来！还在吗？我在呀。我妈还没来，可以再玩一把哎。OK。我有个游戏好友哎，那我拉他几次他不进哎，我再拉一次看他来不来。我看他啥牌面。哦。Hello， 有麦吗 ？Hello， 有麦有麦。你是巡查员？对，我是巡查员。我开挂的情况下，你能不封我吗？咱一起玩。开挂我直接给你封100年。你给我低调点。等啊，等一把。妈，这俩大车啥时候安排上的？上把咋没看着呢？那大牛是我给他的，这我儿子。你儿子？哎呦我的妈呀！你媳妇出去跟人打麻将去，你还搁这玩游戏？没事儿，我天天跟别人老婆聊天。那你抽平糖什么？还嚼点槟榔，抽点死猫片啥的。我掉铁家玩的嘛。我说嘛，你这嗓子，你最低你得抽6年烟了。儿他妈非得去搓麻将，我不管我俩。真的，我都怕你一狠劲说话，把他粘痰干出来。连你爹都打呀，狗儿子！这孩子就得惯着，你这不能娇生惯养，我给他吃屎。听说你怪不你媳妇出去打麻将。没事儿，我老婆就别人老不要了。哎呦我的妈！我要笑死了。就没把他当人。最烦的是这狗儿子不是我的。啊！我知道不是你的。谁知道哪个爷的孩子？那天我去办户口，做亲子鉴定，A B C 型的。我B 型的。等我一下，儿子。牛逼啊，狗儿子！你儿子真牛逼！谁知道他遗传哪个爹了？操！牛逼啊！哇，牛啊！你说实话，这不是你爸爸？儿子，儿子，我是你亲爸爸。你奶又舅呢？你搁这你欺负小子？他是我游戏好友，他就这样，是吧？他一天看谁都看成他儿。你们先聊一下，我妈叫我出去一下，我一会儿就来啊。OK OK。2000 years later。来了，老登。我去，什么东西？这么屌吗？我其实是个主播哎。对，他是个主播，我不是他爹。他是4000多万粉丝，叫什么牧童吧？好像是。牧童。假的！哎呦我的妈耶！哎呦我的妈耶！我上电视了，我去！